大家好，我是超哥，欢迎来到超哥大话体育啊！终于浮出水面了。就据加泰罗尼亚媒体报道，你说之前签约想签梅西的俱乐部是哪家吗？纽卡斯尔、国际米兰。哎呀，这个新闻一出，这有点遗憾哈。但是也没办法，梅西还是选择加盟了迈阿密国际。这跟某些黑粉说的说啊，没人要，没人签，咋咋地的，那不一样，不一样，绝对不一样。就是说。你们的偶像，但是没人要，没人签，四处投简历。AI，看看啊！不行不行，不缺人了，不缺人了啊！完了之后没办法了，去那哪儿了？是不是？但我说的是实话，差不多，但是这意思。但是梅西不一样，梅西是真有球队报价，对不对？之前就报道出来说，纽卡斯尔他那个老板就是说不惜重金要签下梅西，不惜一切代价。但是说白了呢，有的时候就俩好干一好。梅西呢对这个事情不上心，就是你。对吧？你再想签，你也签不了。包括国际米兰，国际米兰咱们之前也预测过，也想签梅西，但是也没有，是吧？但是梅西既然已经加盟迈阿密国际了，我之前就说，我说梅西兄弟，就老板走到哪儿，咱们就看到哪儿，对吧？就无条件的支持。最近发现迈阿密很快乐啊，迈阿密国际很快乐，迈阿密这座城市都很快乐啊，包括整个美国、整个北美，我感觉整个美国的足球高潮即将到来。整个北美的足球高潮即将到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迎来了历史第一球星梅西那么凯文杜兰特 NBA 的球星，包括热火队的当家球星吉米巴特勒已经发文欢迎梅西的到来。那么迈阿密国际的市值蹭蹭往上涨，粉丝蹭蹭往上涨，包括这个球票的价格蹭蹭往上涨。迈阿密国际球票这个价格已经超过迈阿密热火的 NBA 总决赛了，对吧？你就想想，这梅西给迈阿密带来了什么？这种巨大的虹吸效应，无与伦比。包括美加墨世界杯的官方，对不对？已经欢迎梅西到来。所以我说，梅西到达美国之后，到达这个迈阿密国际之后，美加墨世界杯官方是不会错过这个机会的，宣传球王梅西，宣传球王梅西来到美国，来到北美踢球，借机来宣传他们自己的世界杯。就这种流量啊，就蹭的这个庙啊，蹭的呱呱叫，包括美国足球职业大联盟啊，这个官方都发文欢迎梅西，包括迈阿密的著名地标吉檀大酒店啊，也打上了这种梅西的这种灯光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就是梅西，纵然是离开了欧洲，那么走到哪儿都是焦点，走到哪儿就会把哪个地方的这个足球热情、市值、门票夸夸往上涨啊。当然了，就是。有一点不好，就是梅西吧太火了，就走到哪儿，说实在的，这球票是真不好买，真不好买啊！这个最近阿根廷中国行要来了，这个绞尽一切脑汁，想尽一切办法啊，抢到两轮，什么也没抢到，抢了个寂寞。包括这个刮刮乐啊，这个刮刮乐就是充那个什么啊，央视频对吧？这我都知道，昨天晚上我直播的时候我都刮了，但是没有，但是纵然是没有吧，反正我就决定那天我就。看那个那啥，看电视啊，看电视就是说白了，离得高嘛，离得高，反正你也不一定能看清梅西的脸。我看电视，看电视能看清，那没办法，梅西太火，球票的确是太难啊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就是今天说的一点点这个小原因吧。啊，纵然有遗憾，但是我相信梅西未来的道路依然是无比灿烂。好了，我是超哥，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啊。